唔知大家对乐坛组合苏娜嘅癫佬有乜印象呢？系识讲广东话嘅鬼佬，定系唱得弹得嘅真正 rock star？ 平时见佢同孖生大佬 Julio 喺音乐上合作得天衣无缝，原来唔夹听嗰阵，癫佬亦都担当住好重要嘅角色噶。冇错啦，就系一个好丈夫同埋一位好爸爸啦。癫佬喺六年前同 Nancy 结婚，三年之后生咗位人见人爱嘅公子 Daniel， 最近仲多咗细佬 Orlando 添。适逢癫佬同 Nancy 结婚六周年，佢哋特别拣咗对两人有特别意义嘅台湾嚟庆祝一下。今次亦都系出世唔够两个月嘅 Orlando 第一次出门啦。癫佬荧幕前嘅第一次，唔做 band 友做臭仔工，带阿 B 去旅行。今次嚟到宜兰啊！佢哋一家抵达台北机场，我哋就发现佢哋每人都带埋自己最心爱嘅嘢。边炉带埋佢支丝火吉他嚟旅行，究竟佢有咩歌仔要唱呢？而太太 Nancy 当然孭住啱啱出世嘅 Orlando 啦。至于仔仔 Dada 就拖住自己心爱嘅跑车过嚟啊！听讲架车入面有啲好重要嘅嘢，咁 Dada 唔该你小心保管你嘅座驾啦。今次他们的目的地是宜兰，距离台北市中心只是大约40分钟车程，是一个和大城市截然不同的世界。而原来癫佬和 Nancy 曾经在台湾一起住了一年的，对这里有一份情意结。你看看宜兰，我记得呢就最开心是什么呢？是去食市去买东西吃。發覺喺特別喺台北啦，我唔知第台灣第度係咪咁啊？但係台北咧，佢哋所有啲海鮮咧，所有菜咧係幫你洗曬，你基本上翻到你可以即刻去煮嘅。咁我所以日日去睇下先係好開心嘅。係啊，我就記得日日買餸送，係啊，咁啊，當時候都喺度認識緊唔同嘅台灣嘅朋友，咁都幾開心嘅。我成日係上次咁講，原來啲人覺得我日本人，咁反而咧，我話嚟講講講講嗰啲日文啊，講日文啊嚟嘅。OK 啊，佢啲因為佢有佢依邊有個 fans 嘅，咁佢都有帶我周圍去睇台灣啲嘢咯。係啊，但係即係有啲 fans 帶佢去周圍行睇台灣。行街啊，行夜市啊，食嘢啊咁樣咯。因為當初我哋諗住住一段時間嘅，咁啊就決定寄埋啲狗過去，咁啊有機會見下佢哋點樣去認識，即係我哋香港糖友點樣係同啲本地嘅。台灣同香港又切磋，原來這裡呢度咧係不打不相識嘅，俾佢打幾次之後咧，真係好攰啊！即係佢唔會理佢隻狗打咧，你隻狗，但係就佢就會行開，等我隻狗打曬啦 ，OK 啦，佢做朋友咪得噶啦咁樣咯，但係入曬醫院咯，佢就要。以往的生活点滴成为癫佬和 Nancy 的难忘回忆，咁宜兰四围都见到的农田和独特的文化，又会不会令他们留下深刻的印象呢？宜兰之所以适合亲子旅游，除了因为这里的农田气息之外，亦都因为有很多寓教育和玩乐于一身的旅游点，好像这里咁啊，以往曾经是蜡笔厂，一日生产150万支蜡笔噶，今日佢哋嘅生产线搬咗去内地，工厂原址就转型成一个蜡艺工厂啦。而且呢度唔单止画画咁简单噶，例如小朋友可以自己动手用颜料制作纪念品。蓝色、白蓝色。哦 ，OK， 做咗花式照明。到咗啦，咁你而家去俾姐姐啊？嗱，俾佢好。好，依家你慢慢俾我文光语音啊。好，我得住啦。谢谢。谢谢你喎。有咁多顏色筆喺度，爸爸當然要發揮下繪畫天分啦。啊，不過冇畫紙添，唔怕，有我爸喺度。Are you ready? Hello. Thank you. I make a promo piece.
You mean my nose into a bee? Yeah. I want to answer.小朋友表现他们的内心世界，尤其在他们未太懂讲话的时候，透过他们的画作可能更加容易了解他们的情绪。爸爸在爸爸的面上画了整个大自然，那么癫奴也想画些东西给仔仔。我帮你画个海豚。好好不好？好啊，这里好漂亮。我用个蓝色，打开它先。咦，里面有少少蓝色的。我想这个年纪呢，不是说在这里找什么天分，是找一些令到他的卡的，就是有兴趣去拿一支笔来画。主要画得厉害不厉害，这个还没太小。现在就是摸索一下，似乎他对颜色啊、画画呢都会有兴趣。因为自己是画家来的，所以都会有方法去教他怎么去，有没有很基本的画个圈啊，有什么颜色啊。不是说你做得很好，但是他是有兴趣去做。即例如我会将佢每个礼拜都会俾佢去画画，由颜色又好，普通画画又好，总之佢想点样发，即白色系白色又好，其实系一个点讲，令佢会可以感受下啲颜色，佢仲学紧颜色嚟噶，所以我想佢只系好 basic 嚟，但系好即系学颜色咯。但是他畫不畫到什麼呢，就未得出。他個人是很其實算是內向的，我們發覺算有一種內向，所以我們都要很小心地去栽培，要用這個字栽培給他那些，是要有些靠接大的去試一下。因為你到他出來，你看看你如果你叫他畫朵花，他未必會畫。他心里面知道他懂画，他已经画了，他不用画给你看。音乐他暂时他见到我弹吉他已经很够，有时我练练下歌，自己弹下吉他，他会拿我的家会带了一些有些很小的鼓，他的非洲鼓很小，因为那些鼓棍又有小支，他自己拿来，他喜欢敲击的时候，他自己敲一下东西跟我一起画，这么多东西都是见到他开心的咪去做咯，唔係話因為我希望佢一日會變成一個畫家，一日變成一個音樂人啊，即係音樂家。我覺得係純粹係等佢可以有唔同嘅方法。